朋友们，我们总说明心见性，但究竟什么是自性呢？我们又该如何去见到它呢？佛家有一句话叫“诸法无自性”，意思是说，一切外在事物和内在身心现象都没有自己不变的体性，并没有一个不变的本质在其中。只有明白了这一点，我们才能进一步探究自性心究竟是什么。所谓诸法无自性，是说一切事物现象都是缘起性空的。举个例子，比如一个杯子，杯子这个物体本身呢，是由各种材料组合而成，由各种材料组合而成，这便是缘起。杯子并不是生来就是杯子，也不是永远都是杯子，只是一堆缘组成一段时间的作用而已，不会恒常存在，也不能独立存在。这种由各种因缘组合而来，自己没有自己不变的体性的，便是无自性，便是性空。另一方面，杯子这个概念只是人为的定义和定名而已，概念即是一种法。然而杯子这种法究竟是什么呢？是一个容器，可以用来盛水喝，把它称为杯子。但是我们也可以叫它碗或者水缸，所以根本没有一个固定的标准和法可以称为杯子。这也便是杯子作为一个概念，一种法，没有自己不变体性的体现。诸法无自性，总结起来就是说，我们能认知的一切现象都是没有自己的不变体性的，不是从来就是那样的，也不是恒常是那样的，如此便是没有自己的体性。然而佛家还有一句话叫做无性之性便是自性，便是实性。就好比干净的镜子，正因为自己什么也没有，所以才能呈现一切现象，而自性便是这样，正因为自己无性无相，所以才能呈现诸多不同变化的相。当我们了解到诸法无自性，一切被呈现出来的现象无自性，我们才会不再受到事物表面现象的束缚，才有机会进一步体悟到存在的本来面目，也就是那个自性。所谓的明心见性，要见到的性，便是无自性之性，也便是自性。听起来有些绕口，还是举例来说，黑暗与光明好比是两种法，是两种现象。说这两种现象无自性，是因为有相对关系。如果世上没有黑暗作为相对，那么光明便不存在。所以说它们无自性，需要对比和衬托才能体现。然而是什么能让种种相对的现象存在于世间呢？是因为有空间的存在，因为有了空间作为承载，黑暗与光明才有了舞台，才能有所呈现。以此也便引出了自性这个概念。所谓的自性，便是指一切事物现象存在的本来面目，那个贯穿于一切之中的舞台。对于这个本体来说，它是离空里有的，因为空与有仍然是一种相对的概念。但凡有相对的二元对立的概念与现象，都是因这个本体而生。比如说生与死、老与少、有与无、离与合、清净与喧嚣、迷惑与开悟等等，这些对立的现象其本体都是一个，必然有一种类似于空间的存在让它们发生。这个本体是绝对的，不需要其他的概念和现象来衬托自己。所以佛家常说实相无相，离空里有，不生不灭。这是因为我们不能说自性是实际存在的，因为如果这样说，就必然有一个无和它相对，这样才能体现出它的有。然而一切有与无的现象皆因它而生，它超越有无，不落有无，所以才能呈现出有和无。我们也不能说自性是会灭的，因为自性从来都没有生过，所有发生或灭亡的现象也都因它而生，它本身从未发生，所以也不会灭亡。
所以自性不生不灭。终究来说，我们无法得到它，也无法得不到它，因为我们的一切身心现象本质便是它，所以实相中无一法可得。我们无法再次得到自己的本质，因为我们本来就是不生不灭的自性。当我们看见了自己的存在是不生不灭、无法定义的自性，自然也就看破放下了我这个概念，因为我只存在于记忆、思想、感受之中，而这些都是自性之上虚幻变化的现象而已。所以从某种角度来看，我们只有不断发现自己不是什么，才能终究体认到自己是什么。就好像《道德经》中所说，为道日损，损之又损，以至于无为，无为而无不为。意思是说，想要体悟自性，就必须做减法，不断地看破放下，如此才可以不断接近那存在的真相。而这个道，这个真相本身什么也不是，正因为自己什么也不是，所以才能是一切，即是无为而无不为。从佛家的角度，要体悟到这个真相，体悟到自性，体悟到道，便是要做到2点：人无我和法无我。对于人来说，自我是指一切身心现象感受中有一个我作为主体。比如我们常说我感到开心，我心里难受，我没有开悟，我这里不舒服，这个我便是一种承受者，是一个主体身份。然而这个我实际上是不存在的，只是虚幻生灭变化的一种认知和感觉而已。首先，我们的身体不是我，就好比身体有残缺的人，我的感觉并不会缺失，所以这个身体并不是我。理解到身体不是我的人，生病了依然会吃药治疗，但他不会有任何担心和期盼。他知道身体不是我，只是一堆圆的和合与用而已。身体有自己的业力命运，这便是破除了身见。再进一步，身体产生的一切记忆、情感、念头等等一切身心感受和现象也不是我，这是因为一切感受、念头、智慧都是顺生顺灭的。后一个念头感受升起来，其实已经不是之前那个了。我们只是一个刹那在经历、觉知一些虚幻的、变化无常的感受而已。更进一步，身体的一切觉知功能也不是我，这就好像我看见的东西不是我，我能看见的这个功能也不是我，我心里的记忆、情感、念头、智慧生灭变化，心对这些生灭变化的知道，这种觉知的功能依然不是我。这种能觉知的功能其实也是本不存在的，是一种业力妄想而已。比如不同生命的觉知功能不同，觉知到的世界也不同。我们眼里的世界和大部分动物眼里的世界就不一样，都是各自的业力妄想而已。我们为什么会感到有我的存在？这其实是一个根深蒂固的妄想，是长久以来的无知、业力、贪爱所造成的。总结起来，人无我即是要做到3点：身体这个肉人不是我，它有着自己的命运和业力；身体中的一切念头、感受、记忆和情绪也不是我，它们只是种种生灭变化的瞬间体验而已。我对种种生灭变化的觉知与知道也不是我，它只是自性在不同生命中的不同作用而已。接下来，什么是法无我？有这样一个故事，它能同时说明人无我和法无我。说是有一位禅师修行很深，文殊菩萨为了进一步开悟他，便来考验他的修行。文殊菩萨首先变出了世间的荣华富贵、金银财宝，这位禅师没有动心。文殊菩萨又变成美女来挑逗他，禅师依然心不动。最后，文殊菩萨按照世人理解的样子，
化身成寺庙里那常见的佛菩萨形象示现在禅师面前。禅师感动了，禅师见到了自己的信仰和偶像，感动地流下了眼泪。文殊菩萨却说：“你破功了，不被物质名利、男女之色动摇。”这位禅师只能说做到了一部分的人无我，而见到佛菩萨的形象，见到自己的信仰后，却感动得流泪，可以说完全没有做到法无我。为什么说禅师只做到一部分的人无我呢？禅师破除了身体是我，思想感受是我，所以对钱财名利、男女之色不动心，但没有破除见闻觉知，认为我还是能看见，能觉知到一些真相，能觉知到佛菩萨的。而在《金刚经》中，佛陀早就说道：“若以色见我，以音声求我，是人行邪道，不能见如来。”意思便是说，我们能从眼睛看见的，能从耳朵听到的，乃至心里能构想出来的，都不是佛。这是为什么呢？眼能见，耳能听，心能想，只是不同生命的不同假用而已。不同生命个体所见也不同。所谓的真相是说产生不同假用的地方，是说那个本源，那个本源才是佛本身。所以说修行一定不能迷信，不能说佛是人的样子，也不能说不是，是与不是都是心里的构想而已。故事中的禅师见到文殊菩萨的形象，感动到流泪，便是落入了自己的眼能见、耳能听、心能想的作用之中。他不曾领悟到一切见闻觉知的根源便是佛，而不是向外看看见了佛。同时，禅师心中还有法之间的区别，还有圣与俗的等等区别，认为佛菩萨的形象，自己心中的信仰是可取的，其他的法是不可取的。这便是没有做到法无我。对于法无我简单的理解，便是诸法平等，无有高下的意思。这也便是所谓的平等性质，一切法都是平等的。这也正如《道德经》中所说：“大道废，有仁义。”正是因为人们没有看见道，没有看见自己的存在本来就是大道，才会构想出种种仁义道德和智慧来作为向往，来对治低劣和迷惑。而做到法无我，也并不是说我们什么都可以随意去做。真正的法无我是说诸法的本质相同，所以我们要善于透过一切现象，去看见那其中不生不灭的相同本质。看到这种本质后，其实烦恼就是喜悦，生死便是涅槃，我们也不会再去多余的造作，我们的行为也将是清净的，不会有过错。一切烦恼喜悦、好坏善恶的本质是相同的，这便是其性不二。看到这种本质，人人也便是本自解脱的。当我们足够熟悉了这种清净无为的本质，再进一步，我们会切身体悟到这种本质其实是贯穿在世间一切现象之中的。于是我们也便明白了离一切相即一切法的道理。意思便是说，存在的究竟本质能离一切相而不受污染，但同时它也贯穿在一切相中，如此便是即一切法。也便如庄子所说，道在始妙中。当我们明白了这些，便不会再去改变任何烦恼，烦恼本身就是好的，想要改变的那个动机也是好的，求与不求都是好的，没有哪里是不好的，因为处处都是那无性之性，处处都是自性的妙用，一切皆是自己一心所生，皆是无性之性的自性所生，一切都不是另求的，而是体悟真相之后，真相能生发的分内事而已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并不是把自己的本质、把自性修得越来越好了，而是我们越来越熟悉它后，
发现它本来就能生发出善恶、圣俗、迷雾等等种种现象，一切都是它的分内事、分内作用而已。明白了吗？好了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